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果子。今天去我姐家玩一下，我堂姐家，买一点这个草莓。买了给钱。买了一个哈密瓜，买了一点芒果，就这样吧，随随便便的。哎呀，好重！看到这个了，我想吃这个，买一点这个吃。这个是美食城。 这个虾好大好大。我把酱炸出来，你快点高。这个是土鸡，这个江景漂亮吧？看这个花，长得真好，这个是真的哦，不是假的哦，这个。这个好脆。柠檬鸡爪。 这个是我们现在包饺子了，还有龙虾尾，这个我们开饭呢，手包菜，走吧。现在准备回去了，我的天呐，都晚上1点钟了，现在在下雨，好冷啊！回到家了啊，哇，现在已经2点钟了。 我这个咳嗽吧，它已经咳了，是那种有半个月了吧，已经开了3次药了。第1次去开药吧，吃完它好了一点儿，然后呢，又喝了那个啤酒，然后它又严重了，然后又吃药，好像后面2次开的药就没有任何效果了，就是感觉越来越严重，它是那种连环咳嗽。 咳的就是你是停不下来的，就是一咳的话，你就会那种胸口那个筋呐、好像它裂开了，撕裂的那种痛，然后手那个爆血管一样的药，也很痛。它一到晚上它就特别的严重，一躺下它就不停的咳，然后我又坐起来。有一天晚上我是从10点钟开始上床睡觉，结果你知道咳到几点钟？ 咳到3、4点钟，我想着吃这个药能有好一点儿，就是能不能好一点？但是我发现不行，明天还是要去打吊瓶呢。我应该有10几年没打过吊瓶了，就是咳嗽，中途在香港咳嗽也试过，就是咳嗽很严重的那种。 但是去配点那个药吃，然后它就好了。这一次不是，这一次真的是已经咳了半个月了，感觉有点严重，所以说赶紧去打一点那个吊瓶。明天打2天，看一下能不能好点吧。没别的办法了，只能就是吃药没效了，就是打2天试试看。他这个咳现在你咳的就是。 懂的应该都懂啊，不敢憋尿了，就是有一点点尿，你赶紧去拉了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这一次咳那么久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睡觉了，下次见。